最近啊，去看一个朋友，他坐在椅子上站不起来，跟我说这2天腰疼。中年腰痛啊，非常普遍，它不仅仅是个腰痛的问题，它还反映了我们整体的健康状况。今天呢，我们就来详细的说一下这个腰痛到底是怎么回事。如果在你身上出现了腰痛，你应该怎么处理？最重要的是有一件事情啊，千万不要轻易去做。健康是我们最大的财富，让我们一起管好它。腰痛啊，是我们看医生的最常见的原因之一，它也是呢，在全球啊导致残疾的一个主要原因。80%的人在某个时候啊都会有腰痛这个问题。这个腰痛呢，随着年龄而增长，特别是在中年，大量的年龄在30岁到50岁之间的人呢，都会有腰痛的问题。在20%的急性腰痛啊，会慢慢变成一个慢性的腰痛。这个腰痛呢，对我们人的这个生活品质和工作啊都有很大的影响。我这个朋友他就坐在那儿，站起来都困难，坐在那儿也疼，不是很厉害。我马上为他做了一件事情啊，让这个朋友非常的吃惊，竟然有这么快速缓解腰痛的办法。我在后面跟大家分享。感谢扁康丸对我们这一期腰痛节目的赞助。大家可能听出来我的嗓音呢有问题，这几天呢出现的是类似上呼吸道感染的症状咳嗽、头疼、鼻子不通气等等。那么平时呢我就是抗过去了，因为现在要做节目嘛，我还是希望自己的状态能好一点我正好有2瓶这个扁康丸的样品，我就试一下一天吃2次，的确感觉不错，至少呢2-3天之后这个咳嗽呢就明显减少晚上可以睡觉。扁康丸实际上它是能治比我这个病要严重多的这个肺部和皮肤的疾病包括肺纤维化呀、慢性肺气肿还有湿疹等各种各样的皮肤病所以呢大家有兴趣不妨尝试一下在我们节目下面呢有它的链接。咱们回过头来说腰痛，如果你发生了腰痛，都有可能是哪些原因？第一个原因呢，就是这个脊柱的所谓退行性变化，就像人老了以后脸上长皱纹一样，骨头上也长皱纹，只不过呢，腰椎的皱纹我们把它叫做骨质增生，是吧？那么这种增生呢，有可能会刺激到神经造成腰痛和这个肌肉的痉挛。那么还有呢，就是腰和腰之间呢有一个椎间盘正常情况下它是个液体状的，随着年龄增长呢，这个椎间盘会变得比较退化容易突出。当然了，还有就是随着年纪增长呢，有一些慢性的炎症叫骨关节炎，那么这些呢都是会造成腰痛的。第二个呢就是肌肉的韧带的拉伤，这个通常呢是比较急性的，而且呢你也知道是因为外伤引起的。当然了，年轻的时候有些事情你能做到年纪大的时候你就不能做。那为什么到年纪大人这个腰就变得比较弱，是什么原因呢？除了这个退行性变化以外，传统中医呢还有他自己独到的认识我们在后面呢详细的探讨。第3个原因就是人的姿势，坐久的人容易腰疼。另外就是超重和肥胖给腰带来很大的压力。当然了，还有一些潜在的疾病，像肾结石胃肠道的疾病，甚至胆囊的疾病呢，都会造成腰痛。最后一条呢，就是情绪和精神的因素。为什么情绪和精神的因素对腰影响会有那么大呢？也是我们今天要深入探讨的问题。腰痛的话，那你怎么办呢？通常来讲，急性的腰痛医生都是劝你休息吃一点消炎镇痛药一般来说呢，3个月、6个月都会好。在这期间呢，你可以休息可以做点理疗吃一点非处方的药，是吧？那么有的时候呢，吃一点肌肉松弛剂就会好转。如果这个都不起作用的话，那么第2个步骤呢，就是可以在疼痛的部位呢注射一些皮质激素缓解这个炎症，有的时候呢也会起到不错的作用。人们最担心的事情还是这个腰痛有没有其他的因素，比如说肿瘤的骨转移、骨质的感染等等，这些呢都相对比较少见。那么最常见的诊断是腰椎间盘突出
这个腰椎间盘突出啊，或者是腰椎退行性疾病啊，或者说椎管狭窄啊，就是骨质增生啊，造成椎管狭窄，狭窄的椎管呢啊，容易挤压到椎间盘，也容易刺激到神经根啊，造成腰疼的症状。那么诊断上来讲就比较简单，是吧？一个核磁共振，一个 CT 扫描，哎，给你一看，这地方有骨质增生，你那地方有椎管狭窄，你这个地方有椎间盘突出啊，所以呢你会腰痛。这个听起来啊特别合逻辑啊。如果我这个朋友啊按照正常情况上医院的话，他基本上会走这样一个程序。遇到好的医生可能会说，哎，你先休息啊，休息几个月以后看他好不好。但是呢，更多情况下，那么医生呢会建议你啊做个 CT 扫描、核磁共振。我这朋友也50多岁了嘛，所以一看肯定是你有这个退行性的改变，或者有椎间盘突出。那么下一步呢，就应该去看神经外科医生啊，或者骨外科医生了，因为就要考虑手术的问题。那么手术完以后呢，接着就是康复、理疗等等啊，基本上呢啊这大半年1年的时间呢，就会泡在医院或门诊，或者在家里休息。这听起来是没有毛病的。那么你千万不要轻易做的，恰恰就是这件事情。第一呢，在很多不腰疼的成年人当中，有很大一部分在核磁共振的时候看到他都有椎间盘的问题，50%甚至更高。特别是在这个老龄群体里面啊，60岁以上的这个没有症状的啊腰椎间盘有问题的，常常能够达到80%到90%以上。这说明一个什么问题啊？就说明这个人的腰疼的原因其实是很复杂的，不一定是你在影像上看到的。因为你看影像上有这么多问题的人，他并没有腰痛，而你有了腰痛也看到这个问题，也并不一定说明你这个腰痛就是你看到的影像上的问题造成的。听起来有点绕，其实是想说什么呢？就是你影像上看到的跟你腰疼不疼不一定有直接的关系。所以在这样的情况下，就匆忙的把手术啊改变你看到的东西作为一个治疗方法的话，就很有问题了。所以一个好的医生啊，他不会轻易根据核磁共振或者 CT 扫描的影像来给你匆忙下个结论啊，给你推荐一种治疗的方案，而是要完整的分析你的影像，还要考虑到其他疾病的因素啊。首先呢，采取的是保守治疗、理疗、运动或者针灸等等啊，都是有效的。另外一个更重要的因素就要考虑到精神的因素，精神因素啊对腰痛的影响非常大啊。说到这里呢，我们就要说说啊我给这个朋友做的事情啊。我实际上呢就是在他手上的腰痛穴啊给他进行了按揉，按的时候他说哎呀真的非常疼啊，但是同时呢他就感觉到他腰上啊，有一种热的感觉，同时呢，这个疼痛呢就慢慢在减少啊。我们开玩笑的说，他手疼了，腰就不疼了啊。但是对他来讲呢，这个体验还是很神奇的。虽然他家里也是祖传中医啊，但是他是学理论物理的，他就说这怎么可能？手到腰的距离这么远啊，为什么在手上摁一摁啊，腰上会有感觉啊？虽然出生于中医世家，但是他第一次感受到了中医呢，还真的有点神奇。其实呢，从中医的角度来讲的话，中年腰痛啊是非常普遍的。腰呢是我们肾所在的地方，随着年龄的增长呢，我们肾气和肾精啊都会虚弱。这时候的一个症状之一就是腰和膝啊变得比较弱啊，容易出现问题了。现代医学就会讲你有退行性关节性病变或者骨质疏松啊。中医来讲呢啊，肾主骨啊，养髓。所以呢，在这种情况下呢，这个大的关节啊，像胯呀、膝盖啊、腰啊，都会呢变得比较弱。第二个呢，就是我们情绪和精神的因素。中医讲的是气血流通啊，气血流通特别容易受到情绪的影响，任何过激的情绪都会造成气血不畅啊。所以呢，我们讲心平气才能和啊，心不平的时候啊，气就容易阻塞。特别是两种情绪啊，一种情绪是愤怒啊、怨恨啊，这个情绪啊对我们
气血流通的影响是非常大的。所以很多这个腰痛的人呢，常常是因为愤怒、沮丧、忧郁、失望和这个怨恨这样一组情绪会造成这样。所以有一个外科医生他就专门写了一本书就是说治愈腰痛基本上就用的是这种缓解情绪的方法来治疗腰痛。还有一个情绪对腰痛影响很大，就是恐惧恐惧呢，我们说恐伤肾嘛，肾气是最容易因为恐惧造成影响，那么也会影响到腰和膀胱经络呢都是走到背上和腿上。这个腰椎间盘突出实际上还有一个症状就是放散性疼痛疼痛呢有的时候从腿的背后往下发散，有的时候从腿的外侧往下发散。从中医角度讲，这两个可不太一样虽然西医可能都会诊断成坐骨神经痛腰腿痛等等，但是呢中医就会分是走哪一个经络比如说走在腿后面的那就是膀胱经，是吧那就是肾和膀胱，那它所牵扯到情绪可能就跟恐惧比较有关系。那么如果是在腿的侧面往下发散的话，那就是跟胆肝胆这个经络有关系，那常常就是因为愤怒的情绪或者是跟愤怒相关的那一组情绪造成的这样一种疼痛。那么在治疗方面呢，当然就不一样了，是吧？那么如果说你是情绪问题，那我们要解决情绪问题不管怎么样，情绪问题也是造成了一个能量的变化。所以呢，你的第一步除了休息、理疗热敷、这个穴位按摩针灸呢，应该是个非常有效的方法。这是你要首先要做的事情，千万不要轻易去看这个神经外科医生或者骨科医生，对他们来讲他们是做手术的，所以他看到任何可以做手术的地方，他们都会建议你做手术。倒不是说手术本身有什么问题，而是说他手术的对象不一定跟你的腰痛有太大的关系。这就是为什么有些人手术之后他没有带来改善，还有的人呢手术之后呢有更多的问题因为有的时候会感染，有的时候会产生疤痕等等，所以呢愈后是不一定好的。不管怎么样中年腰疼呢非常普遍如果发生了以后呢不要紧张，首先呢是要休息，另外采取非常保守的治疗方法让它恢复第三呢就是一定要对自己的情绪因素进行深刻的反省和了解，要把这些不良的情绪疏导出来在治疗方面一定要首先使用针灸中药这些能量的疗法来缓解呢这个腰痛。我们讲不通则痛不光是血管不通了痛这个经络不通了它也会痛。这经络不通呢不一定血管不通但是血管不通的话经络一定不通。不管你看到的是一个结构的原因还是一个化学的原因，你都要在能量这个水平上对它进行治疗。这个能量水平我们说调节自己的情绪生活习惯精神状态，就是一个能量的治疗。那么针灸中药推拿这些呢都是能量疗法。关于腰痛您要是有什么体验和高见，可以在留言区跟我们分享。端倪世界守护健康，我们下次节目再见。